华为到哪儿哪儿就不太平，手机刚把 iPhone 搞得被迫降价，上个月又把新能源汽车市场搅得风声鹤唳，问界新 M7 发布一个多月，订单量已经超过8万，这数字真的很夸张。因为订车的5000元定金是不能退的。反过来再看一下问界最大的竞争对手理想汽车，今年下半年理想的 L7、L8、L9 加起来更是每月销量都突破了3万台，远远甩开了其他新势力。可就在华为发布新 M7 之后，如此能打的理想也有点慌了手脚，因为这次问界 M7 就是冲着理想 L7 来的，都是增程式，空间质感智能化都不弱于理想，价格还比理想售价低了6万。而且上市后在全国的不少问界门店有这样一个政策，如果你是已经预定了理想 L7 的车主，想改订问界 M7， 门店会出手补偿你理想的定金。这也逼迫着理想各种针对问界 M7 开始找弱点，想方设法留住客户，甚至有些地方落地价可以优惠3万多，让这个爆款车型的价格第一次跌到30万以下。不过从10月的销量数据来看，华为的强势入局不仅没影响理想的销量，反而让两家企业都实现了快速增长。核心原因是问界新 M7 的主力客群有一部分是以前没开过也不信任智能汽车的中老年群体。有段子说去店里想买个 Mate 60，结果最后花了30万买了辆问界 M7。 这事儿虽然听起来极端，但 Mate 60强势回归和巨大声量帮助同期发布的问界 M7 破圈成功，主打家用、智能、安全的产品定位，加上华为强大的品牌影响力，确实把很多以前买 Mate 手机的中老年人群引导到了这款车上。有些人以前大概率是途观、汉兰达、冠道这类合资车使用者或意向人群，这些人看完了问界，怎么也有一部分去看了理想。虽然有理想以前的潜在购买者被问界截胡，但华为吸引的这些新用户基数之庞大，远超了这些倒戈的人群。这样下去，年轻人的第一辆新能源买什么，现在还没有定论。中老年的第一辆新能源，现在看大概率会是问界。